月二十四日，大 S 顺利产下一女，并在微博上传女儿脚丫，表示无限感恩。今日，大 S 再发微博报喜，微博称：“小小的幸福分享给大家。”一家三口的全家福照片也首次曝光。照片中，产后疲惫的大 S 躺在床上，闭眼抱着女儿，汪小菲依偎在身边，深情凝望妻女，画面温馨又暗。而刚出生的小宝贝，耳朵大，鼻子挺，还不忘吐舌卖萌，小模样十分俊俏。照片一出，网友们纷纷送上祝福，并称赞小宝贝漂亮可爱，长大后必定和妈妈一样美。早前一直表示想要个女儿的汪小菲，终于如愿以偿，自然是最为开心。了解更多娱乐资讯，请扫描屏幕中的二维码，关注五六娱乐官方微博。